这才几日不见，爱妃你就这么想念本王？这么快就被你认出来了？怎么样？我给你做的新衣服，你喜欢吗？爱妃的眼光自然是好的，只是你这身衣服嘛……啊，我这次的 cosplay 你喜欢吗？有没有让你有一种？ 我见犹怜的感觉。若是这个样子让本王我见犹怜，那旁人也以为本王有龙阳之癖了。那有什么关系啊？反正你和江轩宇，旁人早就觉得你们有龙阳之癖，早就觉得你们是好基友了。爱妃你什么样子，本王都喜欢。 你该不会真的有龙阳之癖吧？ 出门？去哪儿？我要去奇遇商会赴宴。哎，对了，你跟我一起去啊。好啊，难得来看本王一次，原来是为了来告诉我，你要去见那柳修文。不是，是江轩宇，就他说，自从上次那个阿芙蓉事件之后，他在圣经上会就有点尴尬。如果这次我们俩一起去，可以给他撑撑腰，那。 他可能会好一点。你为了一个男人，让本王陪你去看另一个我不喜欢的男人，哼，本王才不去。不要生气嘛，如果你不想去，那要不我自己去？哼，好不好嘛？我保证我一定会早早回家。好吧。 日落之前，必须恢复。日落前，那时候宴会都还没开始呢。那本王就命喜鹊看着你，免得你又跟人跑了。我的野蛮人最好了。 小姐，临江楼之时候，你可曾还见过柳修文？ 我前几日才溜进奇遇行宫，要不要告诉他呢？可是我还没有查到修文的罪证，那日劫走京城的也未必是他呀。不行，不能让无眉徒增烦恼。没有啊？是吗？是啊。啊，那个，这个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得回去收拾收拾，准备过去了。我改日有空，我再偷偷溜进来看你。嗯。嗯。